上拍台湾歌经典再现。今日来自唱的歌手有是英英。 迄个时阵，落尾就有一寡机会驻唱，从慢慢开始唱歌，落尾嘛有做家己的好音乐唱片。一凡，较早我的个性就避暑，我想要改变我家己的个性，音乐是无语言的分别，所以唱台语歌。林忆曲。 不管是你唱台语，还是后壁唱英语哦，转音迄个无共款的迄个变化吼，感觉你真正是台湾之光呢！台湾之光，在国际级的就是无共款，上好听、上时间、上经典、上出名的，拢伫上拍台湾歌。